哦，枕头甲喜被是真芳送的，啊，破帘甲喜膏哦是白雪甲明华送的。阿妹讲要给我真有面子出嫁，想袂到真芳伊嘛送我遮尔济物件。哇，啊你遐个朋友哦，有影给你足大个面子呢。阿母啊，这有啥物好有面子的啦？迄名一听了就知影，毋是啥物外正经的查某。哎，家伙啊，迄名单啊，紧收收起来。确实有人知影，是你的朋友拢是一挂阿萨布鲁的哦。我遐阿萨布鲁的朋友哦，拢有当送我规房间的嫁妆啊。我想哦，你甲伊娶家的时阵，你的嫁妆应该搁较济，搁较好。阿嫂平常时无你外口走动，可能唔知影，酒店甲酒吧是无同款的。你莫看袂起伫遐上班的查某囡仔，因会当煮咖啡，搁会当捌洋酒，啊，真歹英文哦，搁好歹会当替大头家。跟外国人讲生理，你敢有法度？搁再讲，高阳刚要变成世界上厉害的港口，嘛要靠因斗相共啊！啊，遐外国兵放假的时阵无所在通去佚佗，若是伫外口啉酒醉，安尼毋是搁较麻烦？好啊啦，等下袂入门哦，你着方便些看。哇，比我这个大家哦，搁较有派头呢。阿母啊，敢讲你嘛认为遐查某真牛哦？对啦。啊，我是袂晓讲什么外国话啦，上无我嫁入来啊是清清白白。老生啊，你今仔变那学落遐查某，我拢无意见，因为你爱袂嫁入来。要过明仔载开始，你就是娶家新妇，就爱有娶家新妇的款。你若是一直学落遐查某，人是变那看咱娶家新妇，是变那看阿母甲家伙。阿嫂，你可能误会啊。其实柯小姐伊个人真友好，也真顾家。虽然做工作环境较复杂，啊，不过伊人单纯正派，嘛足重义气的。无唔对，一个人的好歹是看伊的人格，唔是看身份。臭死人！我头一摆听菜店查某过人格啊。阿妹唔是菜店查某。嗯，嘉豪，我知道你真疼惜陆森呐，就是因为你要见伊。我相信你嘛无希望伊处理遐尔复杂的程序吼。先莫讲别人会安怎看，安怎讲闲话啦，都敢若徛伫遐，好来来往往的查甫人安尼看爱食豆腐，你敢有法度忍受？你还知影呢？遐查甫人的目睭哦，是毋管你穿外高，拢会当甲你烫过去哦。讲煞未啊？明仔载要结婚啊，还佫有真侪代志要无闲啦。阿母。你敢不是嘛？无希望陆生甲遐个查某来往。既然讲好，安尼你今仔日吼，也是去恁朋友遐住一暗嘛。明仔载吉时若到，门兰婆甲家豪吼会去迎娶。婚礼结束，我会叫家豪包一个大红包给柯小姐，感谢伊对你的关心甲照顾。哈，对啦，以后就找到你啦。即马礼数先做够。啊！以后若无来往哦，则袂有人讲是过桥拆桥放。阿妹是我的好姊妹啊，我无可能袂来往。啊，若无咧？就是啊。阿母之前就甲你讲过啊，想要离阮娶家的门哦，就爱甲遐查某找你。啊，是你靠世家好听哩。啊，袂离门，就甲阿母的话当作马尼东风啊。虽然恁爸母无多想你出嫁，啊，不过人阿母哦，足好心的。予你七贤楼遐姊妹伴，代表你后头厝来啉喜酒，是讲哦，我要讲清楚，因是袂当坐主桌。为虾米？嘿也着到，确实有人讲闲话啊，感觉新娘啊是为七贤楼嫁来啊。阿嫂啊，你莫开嘴，还是拢七贤楼好无？婚礼是我甲陆生的，来参加婚礼拢是洪祝福的，咱袂当对因大细吧？拜托的。七贤路敢是为我开始叫太高价啊！你出去外口探听看卖，看大家是安怎讲七贤路的，看是毋是我一个人的偏见。陆生啊，我知影你重情重义，姊妹也重要，家庭红事搁较重要。你希望讲大家吼尊重你的姊妹啊，伴，卖讲歹听话，敢讲你忍心，你的大家甲你的红事？和外口的人踮在后壁嘀嘀嘟嘟，我相信你是一个真巧的人，啊嘛知影轻重，会当莫来往吼，尽量莫来往啦。阿母啊，阿母啊，你出去啦！
国上又过来找麻烦啦啦。是什么情形啊？我哪会知？国尚就讲要来甲嘉禾因翁仔某送礼物啦。啉喜酒是明仔载的代志，啊！你今日哪会专工走这桌？当然是来送礼啊！伊人说啊，你坚持要这个查某做你的新妇，那呢，我阁甲你唱也无意思啦。不如哦，就做一个礼金给你啊！啊！所以我是专工哦，提这酒条，还有两只带老家要来当做礼物。嗯，带老家是后头厝的代志，啊，那是你。这个王老师先过来阮哥家，啊，即马要改过来恁厝家。所以我这个大官哦，只好将新妇当作查某囝来出嫁啊。郭老板，多谢你呢。哎呀，麻烦你先替我把蔡老家收来。啊，这真正要收来？蔡家伙啊，你是想过天真，啊，真正这么戆啊？啊，你认为我敢会真正把新妇当作查某囝出嫁啊？这两只蔡老家是我送给恁的旧茶。蔡老家娘是要安怎纠缠吗？你家己讲啦，你两个想啥？我想好，我想到啦。什么意思啊？是安怎？阿母听到因两个声响，阿平小爷拍讲啊。一般蔡老家吼，上无爱互咱这两种声响人夹啦，就是想好啊，甲想到的，好耍当到家己。这两个拢歹结掉了。哎呦，要修哦！伊安尼一纠缠，啊，这娶老家是起家意思呢。啊，这些唔着起家无望，啊，结婚不灵啊呢。我早讲过，恁什么时阵甲民主害我？我着什么时阵放恁煞？高老板，你也是认为你无民主，爱阮西门风？无唔对啊，你敢敢啊？好啊。咱即马就来去庙口，看是你将你的面子吐上来，还是大家会认为你欺负查某人，甲你配嘴烂啊？哦，你抓住我唔够啊！但是高老板一直安尼，才敢玩棒球。哪里？八个老生做伙。靠啊！要来安尼啦，安尼以后社会处理头要笑呢。八个老生是阿婆，本来就应该做伙面对。做啊，看不出来，你这个后生还这么多情哦啊！阿明啊，人情留一线，以后好相看。咱认识这久啊，你哪就为难少年人？少年人若是不知影社会现实、人情世事，咱做时代就要尴尬。讲一句实在话啦，这个王老生哦，若真正发代志，就应该包括款款，带我回去国家。安尼。这袂害恁娶家失面子啊！啊，无可能！我甲老生已经拜过祖先啊，伊是我的家后，爱娶家新妇，我绝对袂目睭金金看人欺负伊。无啊，啊你是吃了王老生的腐肉水哦啊！叔啊，看恁后生安尼哦，我真正就替你烦恼的哦。就算是吃了伊的腐肉水，我嘛心甘情愿。恁在场任何人。若是看到刘先伫个最高机关的大律师面头前，安怎替帮起乡亲争取权利？安怎把家己当是娶家的人，替娶每一个人设想，就会了解我是安怎安尼做。对我来讲，刘先已经是帮起来的人，是我的某，所以不管伊过去甲你有甚物无关，我敢讲，伊就是我一个，伊的代志就是我的代志。伊的债务甲所有一切，拢甲我蔡家有关系，安尼你有听清楚无？
国长，啊，你之前不是有看到恁囝甲王乐生呢，已经啊切甲离离足清气啊？哦，那是因为后生空空还怪气啊啦。啥人敢欺负阮后生，就是欺负我啦！我绝对袂放伊煞啦！你若继续安尼落去，阮就报警。阿爷，麻烦你，好，我来。报啥物警啊？啊，我都讲过啊，我是专工送这照苗，还佫有带路过过来，我无安怎啊？啊！传老家给送出去。是是。恁捌礼数也袂当怪你啦，啊！不过我这无闲的打工是要提醒你哦。这娶老家哦，四个月来袂当抬袂当吃，搁较袂当放心哦。啊，若无是会影响你阿母的感情哦。到时阵你若是要嫁三届，哎，我嘛感觉真头疼哦。啊，啊，是吧？新米我已经送到够啊啦，明仔载哦。啊！再搁包一包较大包的来给你。我来做，继续当面这样是用带水的啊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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